长、各位先进，大家好。我是军公教联盟党高雄第5选区旗津、鼓山、盐城跟三民西区的立法委员参选人王新昌。那军公教联盟党，大家听起来好像自己没听过。军公教联盟党是去年5月20号520那天成立。那当我们在成立的时候，今年我们推出了我们自己的立委候选人。我们的立委候选人里面，我们有3位是教职退的，都是校长。另外有2位不分区的，一位是现职的这个校长魏先林魏校长，那另外一位是汪义华博士，他现在目前在北师大。那其实我们军公教联盟党对于教育这一块，大家都很重视。所以这个从我们党名看，军公教，我们大家就知道，我们主要是以这一个群体为主。那新昌今天在这边要跟各位报告2个，第一个。新昌的政见第一个，我们要停止政党恶斗，建立社会和谐，提高劳工待遇，停止制造对立，劳工军公教警不要再做党争的旗帜。现在的社会，现在的国家之所以这么乱，就是因为蓝绿的一个民粹斗争。我们很难想象，军公教一辈子当奉献给国家的时候，尤其是教师，他是国家教育的推手，为什么要被民粹来霸凌来斗争？所以新昌如果说进入到国会，第一个，我要把教师的尊严要拉回来。那大家想，那你军公教，你们是权贵，你们拿的钱比谁都多，甚至张胜和部长讲，张太太拿的比他在职的时候还多。哇，我已经傻了。新昌那一天就特别到监察院去检举，然后我们到那个财政部去抗议。我们要请张胜和部长，要请监察院要找出来，到底中华民国有多少的张太太？他可能是个案，但是我们要讲的是。千万不要用这种方式来污蔑我们的老师，所以新昌如果进入国会，我不但要把师道尊严拉回来，第二一个，我还要去提高劳农余的一个他们基本的一个生活需求，尤其是劳工。我刚刚讲，教师是教育的推手，劳工是国家经济的来源。如果这个民粹只为了让劳工高兴，把教师军公教的权益拉下来的时候，劳工只有一个高兴，还有什么呢？101年。军公教退休人员的年终部分金被拿掉了180亿，180亿去哪边了？到了劳工身上吗？到了弱势族群身上吗？没有所以新昌在这边要讲，如果以后这个国家继续蓝绿斗争，大家没完没了，我一定要到国会把蓝绿斗争的乱象给终结掉，是第一个。第二个，现在的家庭少子化。每一个孩子都是父母心中的宝贝，那同样的，也因为少子化，每一位老师都是孩子心目中的宝贝，不也是这样吗？当我们老师被告知你要注重孩子的受教权的时候，有没有人去告诉老师，我们要尊重你的施教权？孔子讲有教无类，那确实呢，每一个孩子都是我们的宝贝。我不相信任何一个老师，当孩子到了他的班上的时候，告诉他说：“我一定要整死你。”不会的哈，每一个孩子也都是老师心目中的宝贝。但是问题在于说，如果老师在施教的时候没有被受到尊重的时候，那我就请问老师如何去在他有尊严的情况下去教学？现在的孩子，因为新昌在逢甲大学担任过3年的军运室的主任教官，我们也有一部分的教课。但是那个跟老师的教学是原则上是2回事。我教的学生就是所谓的教改政策下的出来的学生，他们的思考是跳跃性的思考。新昌受的是传统教育，我们的思考是实践式的思考。实践式的思考是一步一脚印，慢慢做。跳跃式的思考是我想到就做，做错了之后呢，跟电动玩具一样打破重来。我们国家可以有几次打破重来。所以新昌如果进入到国会，为了老师的权益，我们一定要推动所谓的教师权益法。现在的教师有教师法，有教育法，他都漏了一个教师权益法。我新昌希望后续如果说有机会我在国会里面，我一定要把教师的权益给争取回来。那最后新昌跟各位报告，军公教联盟党出来的都是素人参选，我们很希望你的手中3张票。军公教的你们这个手中3张票，政党请投军公教，军公教一定要挺军公教，谢谢。